我每一次上课，我基本上都会先大概了解一下大家的需求哈。那主要这一班的同学的哈，程度部分的话，大概最多是落在入门哇，OK 哈。因为其实每一期的同学上课状况都不一样，有的哇程度很好，有的程度就也许就比较没那么好哦。以这一班来看的话，看起来是不是说，还是说有些同学还没填哦，就是有大部分填的都是很客气，都填入门。哦，不过没有关系啦，哈，反正我会再视情况哈。那另外进阶之前好像上课啊，高阶同学，那上课希望哪部分为主啊？最多是自定函数跟表单设计，没错，自定函数部分，那这个我们会讲到。另外的话呢，表单设计也会讲到哦啊，然后再来的话，有关聚集度，这个也会，因为有时候你不会写 VBA，在你当你还不会写 VBA 之前哦，也许你可以先用录制的。但是录制也不能乱录啊，录一大最后你没办法跑，或者是录了之后呢，可能执行会有错误的话，那你要怎么办？哦，你至少要看懂里面到底录了什么东西啊，然后呢，再把相关最好是可以把录制聚集当成写 VBA 的一个阶段，也就是你刚开始不会没关系，但是录久了之后，你也许自己可以就可以开始写了，那其实也没有那么复杂，没那么困难哈。那相关的那个解答，我都把它放云端上。如果你怕步骤有些你疏漏的话，你稍微看一下。另外，我上课的影片也录下来，所以你也不用担心。反正你就是，最后你就留下 mail 之后，我就把这个第一次上课会寄给各位啊。第二次以后的话，请各位就是说自行再加入那个论坛。哦，我在那个云端第二个有没有啊？第二个连接有没有哈？Excel VBA Basic 啦，好，OK。那你就是进到里面之后，这边有云端的那个教学论坛。如果你自己之后还有需求的话，你就点击这个进来之后，他会看到申请，就是你要先登录 Google 账号，然后申请成员资格。那你告诉我你的相关资料了，包含最好是学号，如果不知道的话，自己稍微记一下姓名，然后你申请员，那就是简单填一下就好了。那如果你是上这门课的话，那我会直接把你加进来。啊，也就是不开放的那个，不是对外都可以看得到的。那我们这一班的话，基本上就是会学到1到10个项目了哈。不过呢，当然这是一个目标，因为你上课我们只有8周的课程，要讲这么多东西哈，其实应该有难度。哦，所以呢，如果你希望多学一点呢，当然你就是自己再多花一点时间。反正我们最大的目标哈，就是把那个5大类函数跟各位做说明哈。那在讲这个之前的话，我会先跟各位说明一下哈。第一个就是我自己简介一下啊。第二个参考用书啊，因为大部分同学书都看得懂，但是做不出来很多，尤其 VBA 部分，很多人买一堆书回去看看半天，奇怪怎么好像都有问题，问题还蛮大的哈。后来大部分同学来上课之后发现，上课好像比较简单，因为有些我做给你看，你就会了。OK，书里面的话，它其实哈不一定保证你学会了，而且它有些地方其实说真的不用做那么复杂，不用写那么多东西，但是它写很多，哦，可能要赚一点稿费吧，不然它这么厚一本书怎么来的？哦，你一定要写一堆有的没的，我是觉得有些东西太复杂了哈，而且有的东西其实说真的，你做过一遍，你大概就知道了。你其实最重要是你要会了，会了之后你回头看，你会觉得你比较看得懂。但是你完全不会做，你去看，你会觉得真的其实隔得还蛮远的哈。所以我们主要目标就是说5大类函数到再到自定函数部分会跟各位说明。所以我们基本上上课的进度就是一会先把那个文字与资料函数先讲到一个部分，第二个的话，请各位就思考怎么样再把同样的动作把它换成用 VBA 来解决。那里面可能会是一个按钮。按下去，全部 OK，或者是说呢，你可以插入函数里面哈，可以产生你自己写出来量身定做的那个这个自定函数哦啊，怎么做我们逐一，那就是5大类函数啦，反正就是这几个。那常见的就文字类，反正你就是哪些字跟哪些字串接之后丢到另外地方，变成一个新的文字字串。比如说呢，我们第一题哦，像待会请各位开启那个文字与资料函数的第一个。这个类这这个这个范例档打开之后的话，其实这个范例档哦，启用编辑一下啊。那其实这一题的话呢，
需要你把那个手机这边打，它其实希望的结果就是说把这边加这边加这边，把它放到这边，那它基本上给你三个东西，可是它问题是它要的结果是要长这样子，也就是啊，这个是前面一定是09，所以09是必要的，自己打，再加11，再加一个减的符号，再加什么呢？三码。减的，就是说，也就是说，如果它不是三码，你要自己想办法把它补成三码，啊，自己补啊，当然不是叫你用手动啊，这种东西绝对不，这是某电信公司他们内部的一个资料啊，每客服人员都要会的哦，所以如果你不会的话，那你这种几万笔资料你怎么办？OK，所以呢，当然方法很多，我刚刚讲过了，你可以用内建函数，那里面的话当然会有文字类的函数哦，好。然后另外的话就是说呢，你也可以把它变出一个按钮，有没有按下它，啪，自动完成，或者是说插入函数里面可以变出你写的函数，好，那个函数很简单，就给它一二三，它就给你结果，就 OK 了，那完全不用去再去思考，但是前提是你要会写那个自定函数的部分哦。那其实每一题大概都会这样，先讲基本你会，你可能用过，但是你可能用不熟。第二个的话就是你不会的部分，就是 VBA 部分，或者是说，如果你 VBA 还不会的话，按钮你不会做没关系，你可以录制剧集。但是那个录制剧集你恐怕第一个上面没有一个录制剧集的功能，所以你可能要先把那个上面有一个叫快速存取工具列这个箭头其他命令的部分，那你要在自定功能区找到所谓的开发人员。哎，特别注意哦，开发人员预设是不会打开的，也就是当你按确定之后有没有从这边找到之后，你按下确打勾按确定之后开发人员才会出现。这个时候的话，最重要的功能就在这里，录制剧集，还有 Visual Basic，这个就 VBA。那预设你是不会开启这个哦，不过当你开启这个的时候，你要有心理准备。好，因为他为什么不让你开启？因为这个就是你会是需要变成开发人员的时候，你才会打开。好，所以你的心情是要跟着你，而且你的使用习惯也要跟着改变哦。你不要还是跟以前一样，你是用人家的东西的那种心态，好，不一样哦。你现在是要写一个东西去解决，除了你自己本身问题，也许未来你要帮别人解决问题，好，那种感觉哦。所以难度一定是比较高的。那再来就是录制剧集怎么做？我想我们待会逐一再跟各位做介绍。OK，所以五大类函数啊，其他如果还有时间的话，我们会把其他综合的练习全大家尽量讲啊。如果你们以后有时间，我们因为中间有空很多时间，你们回去自己要练习过了因为我只是但其实老师的能做的事，大家就开个头，至少给你个方向，然后你再多多练习，慢慢你就会累积经验。慢慢，你会感觉说工作其实可以变得很快速，而不是每天都在那边慢慢的土法炼钢。如果你土法炼钢，真的效率太差，而且很伤身体啦因为你每天把自己当机器人一样嘛，那这样一定会有什么五十肩啊，或者是什么轴之类的问题发生。但如果你会写程式之后你会多很多时间出来，你就不会说还要需要加班干嘛的不过前提是你要把这些东西学好OK。那目标大概就这些啦，因为内建的有250几个函数，那你要整每个都学会不可能，但是你应该要学会是使用它的方法，因为使用的方法都一样，哪怕你完全没用过，你看那个它上面会有讯息嘛，你就照着给它的东西对的，它就结果就对的给你了。但是为什么你不会用它？是因为你根本看不懂它到底要你叫你做什么。这个函数基本上都会问你几个问题，有没有？噗，跳出来，第一个问题要给他什么？第二个问题，第二，那你要分别给他对的东西，他就给你对的结果了。所以函数基本上就是有点像，你给他东西，给他资料了哪些资料，他给你对的东西，所以用理解代替死背。再来的话呢，从函数到 VBA，我刚刚讲过了VBA 其实主要可以包含两种东西，一个就是所谓的 sub。Sub 就是将来可以变成按钮的东西，有没有？我们旁边不是可以加按钮，按一下它之后，它就全部完成，再按一下它就全部OK。
那这个有点像一键完成所有报表。其实现在很多人工作里面就是多很多按钮，旁边有很多按下去，哎，报表自动快速产生，一键按下去，哎，自动又把旧的资料删掉，一个按键按下去就可以做什么什么功能，哎，哦，而且呢，这种风气越来越兴盛，很多人哦，之前有同学问他你为什么来上，因为他说他身边的同事哦，每个人都有很多按钮，他一个都没有。哦，他会奇怪他们怎么会这么厉害呢？哦，对，他会想说啊，一定要他同事跟他讲说啊，你就要学这个东西哦，于是他就来报名了哦。OK，那再来的话，自定函数，什么叫自定函数呢？就是我们插入函数里面啊，假如内建的250几个还不够用，而且跟你工作无关，都没有办法解决怎么办？没关系，你可以自己写一个，那叫 function。所以呢，VBA 其实简单讲起来，最重要的应该就两种形式，sub，你可以把它理解成按钮，function 呢就是你自定的那个量身定做的函数哦。OK 哈，那其他的话，大概怎么录制句集啦，怎么一些相关的技巧，我想之后的话哈，我们会在后续课程再逐一说明。好，OK，然后接下来呢，关于我了哈，那你 Google 吴老师，反正前两，第一个就是我 YouTube 我的部落格还是我 YouTube 那个搞的，那。我在网络上面其实放了还蛮多影片或者是部落格，所以如果你 Google 的话很容易找到我的东西。好，那坊间的邀约其实个人邀约也蛮多的，所以我在企业内部训练其实也教了蛮多类似的课程啦。那如果你有看 YouTube 的话，影片上面一大堆啦，我在网络上面放了超过1万个影片，都是教学影片哦，那数量可能比网红的影片还更多哦。对，但是我不是网红哦，特别是其实我主要原来的初衷是因为我要把同学教会，不然的话呢，这一周讲完之后，下一周又问我上一周的问题，然后再下下一周又问上上一周的问题，然后再下下下周又问上上上周，那永远都没有办法进度加快，所以哦，我要录下来给你们，你自己回去看好了。OK， 好，你看完之后还有问题，那如果你问的问题是课内我教过的，我会跟你讲，你回去再看一下好不好？好 ，OK。那如果你问的问题我没有教过，那我会跟你讲，这样也好了，不然的话每次都是一些炒冷饭嘛。那大有些人都会了，哎，有些人不会，那怎么办？我要顾这边也不对，顾那边也不对，那真的很为难哦。所以呢，如果你程度比较没有那么好，那你回去自己多练习，这是前提。但如果你前度比较好的，那你也许就是也许再去做其他练习题啦，我们折中一下齁。啊，当然因为我上的课程其实不止这个啦，一堆齁，还有其他的，像现在比较热门的 AI 的那个 Python 啊，那些课程其实都有教齁，所以如果你有兴趣的话，也许你也可以 follow 我那个 YouTube 频道里面其他影片齁。其实我不怕你看啦，反正就怕你不看齁。其实我觉得就是如果有被利用价值也是一种幸福啊。对不对齁，不然的话，所以现在的人很多就是要刷存在感嘛，对不对齁，然后当然就是要很认真啦齁，每天每天都要比别人还要，像老师真的现在老师的工作比学生还用功呢，我发现老师很用功，但学生不见得用功，学生爱听不听也有所谓，不过老师一定要很认真齁，不然就会很，现在竞争也非常激烈啦齁 ,OK, 所以像我最近才有考过一张 Python 证照啦齁 ,OK, 那主要不是因为我自己要做什么啦，其实就是为了我将来也许教学生去考的时候，我要能够知道说该怎么考试吧，不然自己都没有身先士卒，你叫来别人去做啊，恐怕有问题。那比较值得提的啦，就是我在写程式已经写了在20-30年的经验啦，所以大部分原因其实跟兴趣有点关系。那因为兴趣的关系呢，慢慢就是教学，然后教了之后呢，就有很多教学邀约，然后因为分享更多邀约，所以呢不断就是一直在教，一直教到现在大概也20年了吧哦。然后也有创业的经验，曾经担任过执行长工作5年经验哦，也得到一些奖项哦。OK, 那其他的话就是一些教学经验等等的。那相关的经验这个不是很重要啊，刚刚这个讲过了 ,OK, 那你拿过一些奖项啊，志强公益经验颁一个那个卓越贡献教师啊，文化大学推广部颁一个趋势先锋吧啊，不过这个锦上添花吧啊，不是很重要啊 ,OK,
然后证照也不是太重要了，反正就我现在已经证照大概有超过30张吧，哦，然后最近又有一个新的证照出来，网络爬虫证照，哦，结果我看了一下，好像还蛮动心的，所以我又把它报了名，哦，可能也准备去，不过那是教师研习啦，他也没有对外，就针对大专教师的研习，哦，就做网络爬虫，爬网络资料的，OK 哈，哦，他还蛮难的，不过反正哦，有时间就去参加一下吧，哈，哦。让自己的生活也不要一直都很那个太安逸了哈。那我的频道观看次数也非常多了，这个之前的现在订阅人数已经 double 了，已经24K 对哈，OK。那不是很重要了哈，我是觉得就是只是分享啊。另外的话呢，如果各位参考用书部分有兴趣，自己稍微去买来看啊。如果有就去这本书。最大的优点就是说，它有468招，是说有468个范例。那这个范例里面，主要针对就我刚刚讲250几个函数，每一个函数它都会设计一个对应的范例，然后呢，里面会教你怎么去使用 Excel 的函数。所以如果你把这一本书，不过它蛮厚的哦，全部练过的话，哦，应该就已经不得了了。啊，题目也是有点刁钻啊，有点难度哈。那我们课程上课里面的范例档，有部分是参考它，拿它来做练习，但是它有一个部分哦，也不能算缺点啦，因为它里面没有 VBA，就是它函数做完了，但是没有 VBA 啊，而且它函数有些时候还用得太复杂了，其实 VBA 写两下就好了，但是它硬是用很多函数全部把它凑在一起，虽然可以执行，但是。就我来看，干脆就 VBA 写个一下子几行就搞定了嘛，干嘛还要那么复杂？所以有的时候取舍问题哦，你要知道说，简单的东西用 Excel 里面内建函数可以，但是复杂的东西，即便可以，但是不恰当、不适合，你就要改用 VBA 来写。哎，这个我想，就像有的时候你搬东西哦，如果几件东西摩托车一载，脚踏车一载也可以。但是如果你东西多哦，你还用那个来载吗？对不对哦？你如果一个很大型的东西，你还用摩托车来载的话，你要变特技表演，对不对哦？所以呢，就需要比较大一点能装多一点东西的小货车也好，哦。所以我举例，大概 VBA 就有点像一个货车吧，它可以功能可以更强大一点点，做的事情可以多一点。OK 哈，那另外的话呢，其他还有 VBA 的入门书啦，这两本我是觉得蛮推荐，有空的话，也许你可以自己翻翻看，都是比较理论型的，但是你看完之后，你还是写不出来。这不是笑话，这是事实欸，真的有时候，因为它里面说真的啊，讲很多理论，但是怎么做，好像还是付诸缺，因为它里面比较少那种实战的东西啦。OK。也许你照着打哦，还有 bug 嘞，有些同学打完之后程式还是执行不出来，所以很多人不如来上课，得到也许就是这样的原因了哈。那我的课程主要就是说我就是实际上教你做，你就照着做。那为什么这样做，我也会稍微解说一下啊。如果你要知道更多理论的话，你可以去翻书，啊，不然的话我们上课讲一些理论东西，我觉得比较不切实际，我们就是。主要的任务就是书上没讲，或者书上讲不清楚的，或者书上没有连续动作啊，哦，那我们就是把那些主要集中火力，这样我觉得会比较学到你想学的东西，也比较不会浪费时间的哈，哦。因为有些东西说真的，点一下通就通了，你不通你还是一直在那边钻牛角尖，钻半天你还是钻不出来。OK，所以我们就告诉你最重要精髓的部分哈。哦那首先第一个呢，我们文字与资料函数，请各位就开启这个范例档。那里面的话呢，当然会有几个问题。第一个哈，它里面有提到，哎，我要把这后面三个东西变成这样。那里面可能待解决的，第一个怎么串接，and 符号应该会吧？哦，第二个的话呢，如果它提示用 REPT 加 LEN 这两个函数，哎，什么叫 REPT？顾名是 repeat 的缩写，repeat 嘛哈，重复嘛，对不对哈？LEN 就是算里面有几个字，意思就是说重复 repeat 是重复几个零，那跟什么有关系？跟它里面有几个字有关，因为一定要三个字嘛，对不对啊？如果不足三个字的话，那如果说这边用 LEN 算两个字嘛，所以三减掉两个字，
补几个零呢？补一个零哦，所以你告诉他哦啊，你 repeat 一个零就好了。那、啊、这边的话，三减掉一，二嘛，就补几个零，补两个零。OK，意思懂了哦。只是说，那问题是我们如何把这些东西变成一个实际上可以 run 的这个公式？哦，这第一个哦。第二个的话，有没有更好的方法？一定有。有没有？那怎么做？哦，哎，想想看，里面有哪些更好的？所以插入函数里面，你可以找到第一个文字与资料函数，文字类的。OK，在这里。那实际上啊，你这边有这么多啦，哈，那里面的话你大概要熟悉哦。以后如果假如你有空档的时间呢，你可以稍微看一下，里面的话有蛮多函数都会派上用场。但也许你目前不知道怎么用，我们慢慢再来说明。那其中的话，REPT，在 R 开头的，好，所以文字类你找到 REPT。那如果说你要练习的话，请各位切到 REPT 这个工作表，重复几个星号，那你可以插入函数，找到什么了？文字类里面的 REPT，那如果我要重复几颗星哦，意思就是说，它如果消除掉一百，给一颗星，200不足的话就去到小数点就对。所以基本上我们第一个用 REPT，第二个的话呢，它会问你两个问题哦。那其实就是我刚跟各位讲的啊，就是说函数的使用哦，主要是看懂前面的问题，你要把问题的东西给他 test，他说："哎，你一些是 REPT 嘛？顾名思义，重复什么文字，重复几次？所以第一个，哎，重复什么？重复这个星号，所以点它一下 C1，重复几次？这个销售量再除以是吧？100，对，OK，那就一颗星嘛。OK，那另外的话还有一点哦，就是说，因为它这个销售量每100给一颗星的话，理论上应该是要舍弃掉小数点才对啦，比如1.58好啊，当然它其实1.58也会显示一颗星是没错，可是比较标准的应该是如何把什么把这个的结果变成只留下整数的部分，1.58就一，2.86就是二。那如果要无条件舍去小数点的话，你可以在这个前面加一个什么 INT 哦，你可以自己打了，我觉得因为这个 INT 很简单，前括弧。再到后面后刮胡，这样的话呢，就变一了，有没有？点五八就不见了啊。其实 INT 哈、哦，简单讲起来啊，其实就是整数的意思啦。意思就是说哈、哦，小数点无条件舍去，就用 INT 就对了哈、哦。其实它全称叫 integer 啦，integer 就整数的意思。OK，那我们按确定之后哈、哦，当你可以怎么样向下填满，应该全部都完成，不过一定会出错，哪边会出错呢？哎，对，因为你向下，如果你这边哈、哦，它 Excel 里面向下填满的话，它会帮你把储存格里面的列号加一。如果你向右填满的话，它会把栏号加一栏，C 变 D，D 变一。所以呢，如果你假设要向下填满，不希望你这个一改位置，不会变 C2、C3 的话，很简单，在前面呢给它一个什么呢？钱的符号就可以了，这个 dollars，OK 啊，比如说员工要离职的话，你说给你加薪，好，老板我不走了，OK 哦，哎，感觉有点像，哦，还是说哎，给我钱，我还给我加薪，我还是要走，哦，因为另外一家加的更多，哦，你给的太少，OK 哈，反正这意思就是说加了一个钱的符号向下填满，这样就 OK 了啊，其他的话呢，我想。另外什么呢？LEN 啊，或者 left right 啊，这些我想请各位先练习啊。待会我们就是再来看综合练习，来画面先还给各位试一下啊。所以今天的话，第一件就是问卷，档案下载哦，然后再来就是慢慢熟悉云端上面哦，我放了讲义，讲义如果你有需要，你自己再列印下来。好、哦、啊，如果你习惯用那个平板。或者手机来看哦，其实你输入下面网址到手机也一样可以看到参考的资料，只是说可能手机画面比较小。那如果你有平板的话，你可以就是直接在上面可以看到啊。另外就是说，不然你就是把它印下来啊。还有这云端上的云端白板，因为我们白板上面已经写满东西了，写不下了，所以我会把那个我最新 update 的相关的东西啊，讲义放不下的。全部都会放在云端白板，
所以在下面那个链接里面啊，还有一个云端白板，啊，你慢慢去习惯，有空的话就把它逛一下。那也就是基本上啊，我们所有的教材啊，其实都在云端上，哦，啊，包含就是说那个我们之后的录影也都在 YouTube 也是云端上面，哦，所以基本上就全部都无纸化，而且就是云端作业哦，那请各位就试试看哦。